下午来了，这个钓友在这里坚持了2个小时左右，看一下有多少鱼啊？最牛的样子。几斤呢？哇，全是大土鲢。亮哦，过来吃龙眼了哦。搬一个摄像机，又来了。对。又中。下去就来。哦吼！毛都毛上一条来，毛了一条大家伙。哦，又脱漂了，又来，大家伙，我拍漂相嘛，不是那种半斤到1斤的，我拍漂相的给你们看一下。我调漂的时间都还没有，又来了，又吃了，又顶了，看到扯到的，哇吼，哦吼，切了，哦吼，主线切掉了，哦，完了。刚刚这条大，主线切掉了。挂到那个挂的。什么鱼啊？草鱼。顶漂，这个顶漂漂亮，大土鲢。哇，这都有半斤起步的，是吧？这随便都半斤以上了哦。发群里啊。又黑漂，又顶漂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哇，又是土鲢。这条，这条挂的是身上。啊，挂到肚子了。这顶起来可以啊，土鲢。哎呀，好重啊，斤左右的。再顶一下，再顶一下。什么叫爆鲢啊？这个就是爆鲢。又顶了，又顶起来了，哇，又是大土鲢，精装大土鲢啊！动别动，好大这土鲢啊！哎呦，又顶起来了，哇，全是精装大土鲢，好重啊！这里土鲢太多了吧，下去就顶，又顶起来了。我饵料才到底就顶起来了，你这抠也太狂了吧！又来了，再顶，顶，哎呀，狂拉大土鲢啊！哎呀，精装的。来，顶，我抛偏了，抛到那边去了。没抛中窝子，又来了。哎呀，你们那不是哪？没抛中窝子，哎呀，
2个，啊， 2条。跑了一条啊！嗯，我说了，这么重啊，我的提的。 2条，跑了一条，那条大的跑了。顶起，顶起。从黑下去，我不想打你，就是要等你顶。黑下去还拉不住呢。嗯。哎呦，这个土林漂亮。哎呦，好像又顶漂了。又顶了，哎，错过了，我看着这里来，我还看摄像机。又顶高了，哇，我差点错过了，我还在看这个这个上面，摄像机上面就给我顶的好高了，哇，这条重啊！哎呀，要钓100，1斤多的了。鲢鱼，好不好，老板？谁要鲢鱼啊？我们老板找你讨一条鲢鱼给他吃。你要一条鲢鱼是吧？啊。等我这条钓起来给你啊。哎呀，这钓有说要一条鲢鱼，送一条鲢鱼给你，来吧。嗯，来了，接了我的窝子啊，钓友啊，哇，这条土鲢1斤的。